经过一场激烈的战争，联合军虽然成功讨伐了董卓，但后汉王朝也已经完全丧失了权威。于是群雄各自怀着野心返回自己的领地。讨伐董卓后，屯驻洛阳的孙坚意外发现传国的玉玺，得知此事的袁绍便派密使游说刘表，要他在孙坚回领地的途中袭击，以抢夺玉玺。从刘表的袭击中勉强逃脱的孙坚心中愤怒难消，并且对刘表产生敌意。于是初平三年，孙坚率领的船队向刘表领地而去。爹，儿愿担任前锋。这是你初次上阵，要好好表现。有劳你了。哎呦，谁快去打那个箭楼啊！全军开始攻城，军从城的后方打进去。Ah!
中计了。啊，爹！混账刘表！我孙策对天发誓，必杀你一计我爹在天之灵。Let's go.
项上人头我要了。结束了。